有一个人对我影响很大，叫妙赞法师。这个妙赞法师的舍利塔啊，上面有他临缘寂前写的一句话，那句话叫勿忘世上苦人多，这是他临终前写给他徒弟的一句话，就是远远不要忘记这个世界上苦人很多。我有一次上课的时候，有一个学员朋友，我讲完三天两晚，专门跑到我那个地方来，他老师啊，他说不是你讲课讲得不好，他说是我的确现在经济条件各方面条件不好，而且我家里面他说有这个困难那个困难，老师他说我买了一本书，你能不能给我签个名，我也跟我小孩子去，让他未来好好学习，他就是一个环卫工人，他老师你能不能帮我签个名，我跟他公公整整的签上名。后来他小孩考上大学了，他小孩专门拿着那一本书到上海去现场找到我，他老师感谢你，我就是当年我妈妈是个环卫工人，听了你课的时候在马鞍山听的课签的名，他说我在你的这个鼓励下，他说我现在考取了2.6大学。所以有时候啊，也就是这些勿忘世上苦人多，所以在座各位你们都有这种悲悯苍生的心态，好吧，你们都是做老板的人，这就是这个妙赞法师对我的影响。